觉吗？我们的友谊已经25年的时间有了，没有不翻，永远翻不了。你们的水在哪里？上海的朋友，我回来了。应该很明显，我为上海做了个限定吧。喜欢这种中国爸爸的感觉吗？而且说实在的，这套衣服算是我个人认为我有史以来在演唱会上吃的偏大的，因为我很少露整条腿，所以我为此做了好几次的噩梦呢。你们知道，女明星压力有时候很大，真的很怕多1分肉1寸肉都会很担心自己的状态不够好。我腹肌在下面，你别乱摸啊！我要重现第1张照片，当时韦伯是我上次巡演《青春住了谁》的首场嘉宾，然后那个动作呢，大家想说哇，在抱他，我说其实不是，我在测量他的腰围。真的很开心，很邀请我来，但是过年的时候，过年前夕很糟糕了。怎么说？因为我已经进入了过年攀的状况。所以你觉得你的日常攀跟过年攀是有差别的？过年攀更恐怖，对。但是韦伯的月半的部分应该众所皆知吧？月半是，我其实不想要一直吐槽他，因为韦伯真的是我平常会想吐槽。平常真的吐槽很多，但是今天我一定要讲，就是我们的友谊已经25年的时间有了。完蛋的转没有不翻，永远翻不了。在我状况不太好的时候，韦伯真的都会在很及时的时候会给予我属于一个很男人的安慰。对，他不会客套，但是他会让我知道他很挺我、支持我。包含在他成为过年攀的时候，他还来到了这个舞台上。韦伯是不是很重义气？